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苹果6 WiFi 是灰色的，点不开。这个机器我们给它拆开看一下，看一下这个，看一下它的主板。我们拆开打开盖儿看了一下，这个主板没有发现进水。总体来说，这个主板的成色还是相当的不错的。现在我们把主板拆掉，看一下它的 WiFi。我们拆掉主板，看了一下它的 WiFi， 然后也没有发现什么异常的地方。像这种的话，我们首先先把它的先测一下周围有无短路。如果说没有短路的情况下，我们直接就干 WiFi 了。像这种的话，就是说先干了 WiFi 再说。如果说换了 WiFi 不行的话，所以我们还是要插线路的。拆这个的话，首先我们要把周围的边胶给它割一下。现在我们来开始撬它的这个 WiFi， 因为我需要在显微镜下操作，不是，其实拆这个的话没必要用显微镜了。因为用显微镜，它这个高度有点不是太合适。因为不用显微镜的话，我们可以直着吹，温度上升的比较快。现在我们因为有显微镜，只能斜着吹。我看了一下，它这个板底基本上还是 OK 的。现在我们开始把这个胶给它出一下。现在是我们给它出完胶之后，我们去找一个废板，然后摘一个 WiFi 下来，然后直接装一个 WiFi 上去。由于我们比较忙，就没有拍安装的过程。现在我们已经把这个 WiFi 给它装好了，一会儿我们等它凉了之后，装机试一下，看 WiFi 是否能够打开。我们来看一下，现在是 WiFi 可以打开了，但是信号很差。由于我们没有装这个
WiFi 的天线，所以说导致这个 WiFi 信号很差。好了，故障修复，拜拜。